智慧的声音传播真善人的种子，用纯真的慧眼认知万象大千。欢迎走进慧声广播时空。少年朋友你好，我是慧声。节目的开始，我给你讲一个寓言故事，真实和谎言。有一天，真实和谎言一起到河边去洗澡。先上岸的谎言看见真实的衣服晶莹而剔透，于是偷偷地穿上真实的衣服不肯归还。固执的真实却死也不肯穿上谎言的衣服，只好一丝不挂光溜溜地走回了家。从此，有些只看外表的人眼中就只有穿着真实外衣的谎言，而怎么也无法接受赤裸裸的真实。虽然现在也有人说谎言如果被说上一千遍就可能成为真话，假作真实真亦假，然而这只不过是因为谎言往往诞生于强权与阴谋，寄生于愚昧无知与懦弱。在假恶斗的世界里，要识破谎言需要智慧，而讲真话则需要更多的勇气与力量，甚至有的不但要牺牲个人的利益，还要付出生命的代价。所以很多人退却了，自欺欺人的在指鹿为马的荒唐中虚伪的活着。然而事实终归是事实，假的就是假的，不管利用怎样的卑劣手段，也不可能让假的变成真的。谎言说得再多，也永远不可能掩盖得了真实。正义虽然偶尔会迟到，但却永远不会缺席。因为世上总有那么一些真正的勇士，敢直面强权与暴力，揭露谎言的欺骗，还真实于天下。下面就让我们一起来听听我们从小到大的教科书中用谎言编织的小故事吧。揭秘教科书谎言。红绸谎言一箩箩，少年儿童不放过。邪说教育毁未来，教科书中只邪恶。周扒皮半夜鸡叫。少年朋友，你应该都记得在小学语文的教科书中有一篇半夜鸡叫的课文吧，说的是地主周扒皮为了催促长工们早起去干活，半夜三更偷偷摸摸爬到鸡笼子里学公鸡打鸣。这样一来，公鸡都叫了起来，长工们听到了鸡叫，赶紧早早地起床去地里干活。后来长工们知道了周扒皮骗人的真相，大家故意将周扒皮当作偷鸡贼痛打了一顿。少年朋友，你觉得这个故事真实吗？你听说过有农民深更半夜去种庄稼的吗？假如周扒皮真的在伸手不见五指的半夜假装鸡叫，催促长工到地里干活，那四周漆黑一团，长工能干什么农活？难道周扒皮的长工都长了一双猫眼睛？不然到地里除草还不连庄稼一块除了？你要是地主，你会希望长工在黑夜里去糟践你的庄稼地吗？其实啊，这个故事是中共御用文人为了配合中共的政治运动土改而编造的谎言，目的是通过捏造虚假的这样一个狠毒狡诈的所谓地主形象，抹黑地主等富人，树立一个阶级斗争的典型，挑起人们的仇恨心理。这样不但能为中共名正言顺地抢夺地主等富人的合法财产制造借口，也可借机对全国人民进行了洗脑，让无中生有的仇恨在中国人民的心里发芽，在仇恨万恶的旧社会的同时，感恩中共建立的所谓新社会。可是这赤裸裸的并不高明的谎言，在中共高压下却没有人敢去质疑。事实上，只要我们用常理去推敲，我们就会发现这个半夜鸡叫的故事是虚假的。
而且少年朋友，你们知道吗？现实中的周扒皮本名叫周春富，不但不是一个狠毒狡诈的人，还恰恰相反，是一个勤劳致富、老实厚道的人，与半夜鸡叫所描述的风马牛不相及。为了还原事实真相，周扒皮的曾外孙孟令谦为此还书写出版了一本《半夜鸡不叫》的书。其实啊，如果说中共凭空捏造的周扒皮半夜鸡叫的故事是虚假的，还不如说中共把自己的本来面目强加给了一个朴实的地主。而真正的周扒皮在现实生活中却是共产党教育下的某些狡诈险恶唯利是图者。下面讲一个在中共的劳教所里面发生的福扒皮的真实故事。对于中共来说，这是真的，但在中共邪恶的谎言与斗争哲学的党文化熏陶下，特别是中共对敌人要像秋风扫落叶一样无情的说教，让中共的那些忠实的追随者们在对信仰真善忍的法轮功学员的迫害中，已很自然地吸取了周扒皮这个形象中所特有的狡诈和险恶。少年朋友，就让我们一起来听听当今中共政权统治下的所谓和谐社会涌现的新型扒皮们的真实事例吧。黑龙江省齐齐哈尔市双河劳教所有个女警叫福成娟，对待被非法劳教的法轮功学员异常险恶。她不管法轮功学员身体状况如何，都要逼迫去车间干活。在劳教所里干活大多都是在车间里，天亮不亮都无所谓，因为有电灯。为了逼迫法轮功学员超时超体力奴役劳动，一大早他就把钟表往前调，催着出工，该收工时又把表往后调，延长收工时间。就这样逼着法轮功学员早起晚睡，多干活，为中共邪党多创造收益，因而劳教所里面的人都称他为福扒皮。有的劳教所警察把钟表调来调去，或者钟表扣起来反着放，玩作息时间的把戏，目的是延长劳动时间，加重对法轮功学员的身心迫害。更有甚者，把坚决不转化的法轮功学员隔离关小号，不准洗漱，不准睡觉，不给吃饱饭，只能在马桶大小便，然后还逼迫法轮功学员在半夜两三点钟去冲洗马桶，这被称之为熬鹰，是一种变相的酷刑。他不但摧残了许多被关押的法轮功学员的身体，同时他也是一种对法轮功学员进行精神迫害的手段。自中共建政以来，篡改和伪造事实的势力可说是罄竹难书，层出不穷。就连许多国内外众所周知的中共大肆宣扬记入史册的伟大历史功绩，也有很多是编造的虚假故事。下面就再给你讲一个飞夺泸定桥的真实故事。教科书课文《飞夺泸定桥》宣称，红军22名勇士飞夺泸定桥。1935年5月，北上抗日的红军向天险大渡河挺进，大渡河水流湍急，两岸都是高山峻岭，只有一座铁索桥可以通过。这座铁索桥就是红军北上必须夺取的泸定桥。国民党反动派早就派了2个团防守泸定桥，阻拦红军北上，后来又调了2个旅赶去增援，妄想把我红军消灭在桥头上。我军早就看穿了敌人的诡计，红四团的22名勇士英勇地夺下了泸定桥，取得了长征中的又一决定性的胜利。红军的主力部队顺利渡过了天险大渡河，浩浩荡荡地奔赴抗日的最前线。其实真实情况是，在泸定桥上根本就没有发生战斗。中共红军5月29日到达时，泸定桥根本就没有国民党军队把守，只是铁索桥上的木板被拆除了几块，过桥时中共红军也没有一人伤亡。
1982年，邓小平会见美国国家安全顾问布列金斯基，在谈及此事时，邓小平说，这只是为了宣传，我们需要表现我们军队的战斗精神。泸定桥是一座康熙大帝御批修建的悬索桥，如果拆掉全部木板以后，就只有光秃秃的碗口粗的铁索。两岸跨度超过100米，索间距离33厘米。铁索下面十多米是水流湍急的江水，要想在铁索上爬或攀过去是非常危险的，既要保持身体的平衡，还要有力量和勇气，一般人很难攀爬过去，一不小心就会掉到江里送命。而且在100多米长的铁索桥上，桥宽仅 2.8 米，没有任何的遮挡，如果发生战斗的话，铁索桥上的人是完全暴露在对方火力之下的，真是活靶子一样。关键是要想在没有木板的铁索桥攀过去，需要花很长的时间，如果真有国民党部队驻守的话，在这段时间里人早就被打死了，别说22名勇士，就是220名勇士，一眨眼的功夫也就都打没了。因而教科书中所描绘的那所谓的飞夺泸定桥根本就不存在。所以啊，少年朋友，古人说兼听则明，偏信则暗，是有道理的。生活在当今网络时代的你，对于众说纷纭的各种不同信息，要理智的去分析，要用心的去辨别，要智慧的去选择。就像如今在全世界红传的法轮大法，为什么在中国被迫害打压？为什么法轮功学员在被迫害打压中还要告诉世人记住法轮大法好，真善人好这九字吉言？为什么在中国乃至世界都在涌现退出中共党团队组织的三退浪潮？为什么说现在是末法时期的末节？为什么2020年发生到现在都还没有结束的武汉肺炎被叫做中共病毒？希望少年朋友能因为今天的小故事而去寻找答案和真相，为自己的将来选择一个美好的未来。风儿轻轻吹起帆儿扬，载着久远的记忆随风起航。天茫茫，海茫茫，我不知身在何方。真善人是我的导航，是我心中的阳光，让我永远不会迷失方向。巨浪，我飞向前方。真善人是我的导航，给我智慧和力量，让我通向那天边金色的天堂。少年朋友，今天的慧声广播时空节目就到这里，我们下期节目再见。